毋愿，作者Liz，想要唱一条情歌，地动天摇，歌声互地牛吞食。我较安怎翻身，嘛无影无食，无人会质问着。我较安怎牵声，嘛无才调安打吊腕的惊吓。我知影，毋是因为歌声无够响亮，是你的耳孔无要听。想要写一首情诗，山崩地裂，文字代替落石的空刻，搁较长的话句，嘛下袂底坎坷的长路，搁较深的思无，嘛了袂过破碎的溪河。我知影，毋是因为情意无够甜蜜，是你的心头已经无味。